早晨刚起来啊，今天在家休息，没出门。起来啊，准备做点好吃的啊。今天给大家推荐2样山姆的优质好物啊，性价比特别高的。这2样啊，一个是这个盐酥鸡啊，就是鸡米花，这个是泰森的，2.4公斤，49.9块啊，合着大概10块多一点啊一斤。还有这个薯条，这个是比利时进口的，这个是1公斤的啊，是19.9块，也是合着大概10块钱一斤啊。这2样的价格我觉得都是性价比特别高的。这个薯条正常现在在外面小的生鲜店呐，或者是超市卖的话，那种小的300克的大概是6.5块或者是7.5块一袋啊。这个包装特别大，这个2.4公斤，就将近5斤的这么一袋鸡米花。这个可能录的时候感觉不是特别大，看我的手，这个性价比超高。看它这里头这个鸡米花也是特别的整装啊。这个薯条呢不是1/4的细薯条啊，这个是3%的粗薯条，就是汉堡王那种粗的。我先炸薯条，再炸鸡米花。油炸碳水的快乐，越炸它这个表壳就是那种出来那种沙沙脆脆的感觉了。表面啊撒了一些黑胡椒和盐啊，小孩可以蘸点番茄沙司吃，也可以直接吃啊。鸡米花已经有点上色了啊。鸡米花、薯条，尝一下啊，你吃吗？鸡米花蘸点这个番茄沙司，这个是什么呀？番茄酱，表皮特别的酥脆啊，肉也是那种货真价实的鸡肉，鸡肉吃的特别嫩，咸淡也正好，薯条，这个薯条就是那种里头是那种特别软嫩的啊，完事儿外边这个壳很脆。这个薯条一定要趁热吃啊，才有那个口感，特别好吃，好吃不？好吃。这2样都是山姆啊，性价比特别高的，推荐大家可以买点尝一尝。好吧，我是盛老师，拜拜。